老人舍不得开空调，中暑晕倒，体温近40度。近日，湖南长沙59岁老人因舍不得开空调，在家中中暑昏倒，体温达到39.8度，家人将其紧急送入社区卫生服务中心，被诊断为中暑。对此，医生表示，这是非劳力型中暑，多发生在高温密闭环境，老人、慢性病患者、婴幼儿是高发人群，初期症状易被忽视，尤其要关注独居老人等群体，打破中暑只在户外发生的误区。